这个新造型不错。咳嗽真的好烦啊，尤其是换季的时候，咳嗽总是找上门。今天教你对付咳嗽的3个奇怪方法，你绝对想不到。睡前洗个热水澡，去除皮肤上的颗粒尘螨，来减少外界的刺激。而且，热水的水蒸气也可以减少鼻塞流涕对于我们咽喉的刺激。吃点蜂蜜或者是硬糖，来点甜头，真的能够缓解咳嗽。不过蜂蜜虽好，可不要贪吃哦。然后1岁以下的小朋友是不建议吃硬糖的哦。试试洗鼻器或者是生理盐水来清洗鼻子，生理盐水喷雾的效果是一样的。咳嗽的一大原因呢，就是来自于鼻涕的滴流刺激。即使鼻涕没有那么严重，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缓解症状。不过呢，咳嗽的病因可是有很多的，不仅仅是因为感冒。如果说久咳不愈的话，最好还是要去医院看一下。下期见。